没有私交，陈明通与陈云林来台无痕生之节建联战。中国海协会长陈云林周四将来台吊唁已故海基会前董事长江炳坤，并传出陈云林想要拜访国民党前主席连战。两岸没有私谊，这见面没有私交。陈明通指出，陈云林来台很单纯，就是不要把他政治化。是他有功于他对两岸的这种，特别在协商有相当的贡献，双方有相当的贡献。我们是以这样看待他要来吊唁。我们是从旁协助，会积极尽快的来处理。陆委会主委陈明通强调，以这个目的不相干，不要去乘胜之节。陈明通表示，如果陈云林用自由行建联战就可以，但陈云林是用海协会前会长名义来台。立委黄周顺则在质询时指出，陈云林在申请书上有没有申请要建联战？陈明通坦承，最初申请时有，但避免横生枝节，经过沟通，陈云林方面已经删除这项行程。此行访台将只有吊唁江炳坤。政治中心台北报道。